哎，祝大声一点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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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！牙牙棒啊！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对呀。好棒啊！谢谢。啊，有没有吃饱了？有没有吃饱呢？哎、啊，阿妈、阿公有没有吃饱？阿公、阿妈有没有吃饱？有啊。啊，阿玲讲下。阿玲讲下。阿玲讲下。玲讲下咪会。玲讲下咪会。好。家常便饭。哦，阿妈煮还是阿公煮？阿妈煮还是阿公煮？阿妈煮的。哇。都有啦。哈哈。都有，两个一起煮哦。哦，不错哦，两个一起煮，增进感情。哈哈哈。哎呀。啊，是啊，拜拜，还没啦，啊，你那有落雨吗？啊，我无落雨，今天没有。今天没，啊，昨天还好吗？这里很好了，也没有风了。昨天呢？很好了，都没有风。真的？只有下毛毛雨啊。哦，那还好哎，我们昨天这边风很大。然后呢？昨天还下起大雨。然后呢？我们要去拿包裹的时候，风突然变成把我和妈妈吹到旁边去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再走一段路的时间，又吹到旁边去。对啊，风好大哦。然后呢？要回去的时候，风就一直把我往前去，然后就吹到旁边去。这样啊，都站不稳了。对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有牙齿剂呀。哎。好。我要顶多一些。对呀、啊。对呀、啊。嗯。你们中秋节有没有回来？有。要去哥那边。有。有没有？要去哥那边呢？有。讲好了。有跟哥说好了，会在哥那边住一晚。哎，爸爸，你们也会一起吗？会啊，会哈，好棒！对，一起去过中秋节。啊，阿爸。好，那边呢，好好的煮，如果有空就煮多一点菜吃啊。好啊。好啊。好啊。有啊，吃很好。家酒你不是会煮？不会。说长大就会煮了。长大就会了。好，说好。好。嘴都要大了。大嘴巴，都是蛀牙，有没有？你家那么大是要给阿公阿妈看蛀牙吗？阿丽的嘴巴，哎呦那么大，那猪脸哦，你那都猪脸。哦呦，好可怕，好可怕。眼睛。哈哈哈哈哈。好棒哦。学猪叫。好啊，哎呀，阿爸阿妈，你们也早点休息哦。啊，不要太累呢，妈你也不要太累哦。不会啊，这个做单时间他都闲着了。都闲着啊。哦，不错不错，我不要做，好累
身体要自己的身体要顾哦。